然后第67题，它假设出一个3次的多项式，然后说-2的时候它有 local maxima，s 等于1的时候它有 local minima， 那要你找出这个多项式，这个方程式是它原本的式子是什么？好，那因为一个多项式它一定是连续的，它一定是连续可微，所以它有 local maxima， 表示它一次微分会是0， local minima 也是一次微分会等于0，所以你就可以用4个未知数，你就可以导出4个式子，除了一开始的 f(-2) 等于3 ，f(1) 等于0，然后再加上 f(-2) 一次微分等于0，它具有水平切线，还有 f(-1) 等于0，这4个式子就可以找出4个未知数，这样可以吗？就直接把这个带进来就好了，这样应该没问题哦。然后算出来 A 是2/9， B 是1/3， C 是负的4/3， D 是7/9。好，那到这边有没有问题？那没有的话，继续看第69题。他要你证明说，它这个方程式具有3个反曲点，然后这3个反曲点是落在同一个直线上。所以首先先证明第一部分，具有3个反曲点嘛。先去算2次微分等于0，就可能具有反曲点那些 x， 把它找出来。2次微分长这个样子，等于0，所以 x 是1或者是-2加减根号3。然后这个应该蛮容易看得出来，1还有-2加根号3，-2减根号3，它会把整个实数线去看这个2次微分的图形，它会分成正负正。3个点，正负正负。也就是你去看
二次微分大于0，分母一定是正的，所以二次微分要大于0，就是分子大于0就好了。那分子大于0，你可以把2给除掉 ，x 减1乘上加 10x 加1大于0，然后它的根是在1，还有-2加根号3，-2减根号3，然后它的正负号是这种样子吧？这可以吗？这边是正的 ，x 大于1，它的二次函数是正的，这边是负，这边是正，这边是负，所以这3个点它是落在二次微分正负相间的那个节点，所以这3个全部都是反曲点。然后第二部分就是把这3个点的坐标直接找出来，然后求任两点的斜率相等就好了，就可以证明它们是落在同一个直线。所以第二个应该是比较好做的，就令 A 点叫做1f1， B 点是-2加根号3，就第二个点的坐标。3点坐标假设出来，之后去找说 AB 的斜率跟 AC 的斜率就好了，去看这2个斜率相不相等，然后这个都等于1/4，就去 check 这件事情。那斜率相等就落在同一个直线，因为是从同一个点出发的斜率。然后第八十题就是一个例子，二次微分等于0，但是它不是一个反曲点。好，很快就可以看出二次微分它是12倍 x 平方，所以它是二次微分值会是等于0，但是它不是反曲点，那是因为它的二次微分，你 x 不管带什么，永远是只要不是0，它永远都是正的。所以在0的左右两边，它都是凹向上，那都是凹向上，00这个点就不可能会是反曲点。
这样可以吗？那4之3就到这边就结束了。接下来4之4是罗必达。好，那讲这一节之前，就是先做一个整理，就是可以使用罗必达的时机是什么？就是当它是不定型，就是它取 limit 的那一个函数是不定型。那不定型是哪些是不定型？最好可以的话就把它背起来。好，最基本有4个，0分之0、无穷大分无穷大，还有0乘无穷大跟无穷大减无穷大。那仔细来讲的话，0乘无穷大可以换成0分之0或无穷大分无穷大，你就把其中一个摆到分母就好了。那无穷大减无穷大这个也算是不定型，可是0减0就不是不定型了，0减0就是0，0减无穷大就是无穷大，这个就不是不定型。那无穷大减无穷大就是去同分，把它变成分数。然后再来是有次方的，0的0次方，还有无穷大的0次方，跟1的无穷次方，这3个也是不定型。那无穷大的无穷大次方就是无穷大，然后0的无穷大次方这个并不是不定型，它也是算得出来的。